1945年2月3日，德国西部埃菲尔山区一条孤寂的道路，穿过厚厚的积雪，路过焚毁的农场和枯死的树木。美军卡车低速行驶，链条在冰面上发出刺耳的摩擦声，微弱的车灯在溅起的白色风暴墙中艰难穿行。在一座残破建筑下方，12名德国女战俘蜷缩在黑暗的地窖里。他们深信美国人会开车离去，让暴风雪完成战争未竟的事业。所有的训练都告诉他们同样的事情：如果被敌人俘虏，等待你的将是饥饿、羞辱和毫无怜悯，尤其是当你是一名穿着德国军服的女性。然而，当暴风雪逼近时，女战俘们感觉到有手抓住了她们，不是为了殴打或推搡，而是把她们抬起，扛在美国人的肩上。在致命的严寒中，1英里接1英里地前行。为什么这些曾在德国枪口下失去战友的士兵要冒着生命危险去拯救他们本该与之战斗的敌人？这不是电影剧本，这是发生在一个被遗忘的夜晚，一条冰封道路上的真实故事。那个夜晚永远改变了亲历者对敌人这个词的理解。如果你想知道暴风雪中的那个选择如何改写了他们的人生，请看到最后，也请点赞、订阅并支持我们的频道，这样我们才能继续发掘像这样被隐藏的二战故事。1944到1945年的冬天是许多士兵所经历过的最寒冷的冬天。在德国西部边境的埃菲尔山区，厚重的积雪堆积在断裂的道路两旁，寒风像刀子一样穿透破烂的外套。即使没有子弹，男人和女人也会在睡梦中冻死。德军在阿登地区发动的大规模进攻突出部战役已经失败。在12月和1月，超过19000名美军士兵在击退德军的战斗中阵亡。现在到了2月初，美军部队再次推进，一步一步向莱茵河逼近，每前进1英里，工兵就要铺设大约500码的电线，清理成吨的瓦砾，把废墟村庄改造成补给线。在崩溃的德军前线后方，混乱统治着一切，火车不再准点运行，命令要么迟到，要么根本送不到。在道路上的调队者中，有来自国防军支援部队的女性通讯兵、助手、文员、护士，他们大多数还不到20岁。有些人加入德国女子辅助队时，以为自己会在安全的城市里接电话、打文件，没想到战争把他们赶到了前线。其中一组共12名女性，在美国人称为希尔多夫的小镇外泥泞中行进。她们背着帆布背包，共用一个小医疗包，靴子很薄，灰色制服的下摆已经湿透，积雪粘在她们的羊毛裙子上，粘在从野战帽下散落出来的头发上。他们被告知了很多关于敌人的事情。在课堂上，在高亢的电台演讲中，纳粹教官说，如果美国人俘虏了德国女性，他们会羞辱他们，饿死他们，甚至可能更糟，投降。他们被警告说，不仅是懦弱，更是一种灵魂的死亡。然而，他们周围的战争并不符合那些说法。他们看到德国军官开着卡车经过，而他们在步行。他们听说，在过去1个月里，仅在西线就有超过10万德国士兵被俘。有些人被押到后方时并没有被枪杀，这与宣传承诺的不一样。其中一名叫安娜的女性在外套里藏着一个小笔记本，多年后她的儿子会把她的话念给一位历史学家听。到那时，我们对严寒的恐惧已经超过了对敌人的恐惧，他写道。积雪不在乎你是德国人还是美国人，它一视同仁地夺走弱者的生命。寒冷无处不在，呼出的气息化作白色云雾，女战俘们的手套里总是湿漉漉的。当他们找到一个半烧毁的棚屋时，就掰下烧黑的木板试图生火，木头发出嘶嘶声，吐出火星，烟雾刺痛眼睛，粘在头发上。有那么几分钟，他们感受到脸上的热度，然后风又把热量带走了。悖论简单而残酷，他们穿着一个宣扬伟大和胜利的政权的制服，却饥寒交迫，孤立无援。
第三帝国仍在电波中充斥着秘密武器和最终胜利的论调，而在地面上，12名女性在废墟小路上蹒跚而行，分享着必须撑2天的一块面包屑。头顶上，美国飞机向东飞去。1945年1月，盟军轰炸机在1个月内向德国投下了超过4万吨炸弹。女战俘们听到远处的雷鸣，却透过低云看不见轰炸机，他们只能看到结果：被炸毁的桥梁、冒烟的车站场以及墙壁倒塌、多于屹立的村庄。夜晚，声音变了，天空中不再有引擎声，只有远处大炮的沉闷声响，以及更近处冰冻树木的吱嘎声。有时，一根负荷冰雪的树枝咔嚓一声断裂坠落，在黑暗中听起来像枪声，女战俘们吓得一哆嗦。一天夜里，挤在一座半毁校舍的地窖里，他们听着外面的风声和彼此的呼吸声，空气中弥漫着潮湿石膏、烧焦木头和未洗身体的气味。他们只有一个小火炉和一点点煤。他们小声争论是让火继续烧，还是把燃料留到第2天。最后，他们让火苗保持微弱燃烧。睡眠来临时很浅，充满噩梦。我们被告知绝不能落入敌人手中，安娜写道。但在那个地窖里，我开始想，也许敌人不会比这更糟了。在镇外，美军巡逻队正在逼近，从一个农场到另一个农场，从一间房子到另一间房子，清点战俘人数，检查地窖是否藏有武器。他们口袋里装着天气报告，气温骤降，暴雪将至。24小时内可能有暴风雪，道路很快就会变得致命。颤抖的德国女战俘和疲惫的美国士兵的道路即将交汇。就在这个月最猛烈的暴风雪席卷埃菲尔山区的时候，黎明时分，美国人进入了希尔多夫。他们的靴子在破碎的鹅卵石路上发出响声，坦克和卡车在半毁的房屋间轰鸣，空气中弥漫着柴油、烟雾和湿石头的气味。一个步兵团的步枪排走在车队前面，检查门和地窖。在这个区域，美国第1集团军在过去2周里俘获了超过1万名战俘，大多数人没有抵抗就投降了，少数人仍然躲藏着从窗户开枪。汤姆·米勒中士带领一个班向旧校舍前进，玻璃在他靴子下碎裂，一块黑板靠在裂开的墙上，粉笔灰和石膏粉混在一起。他在下方某处听到微弱的咳嗽声，他示意保持安静。士兵们停下了，只有远处引擎的滴答声和飘落雪花的轻柔嘶声打破了寂静。米勒小心地推开地窖门，一股寒冷潮湿的空气扑面而来，夹杂着煤烟和未洗身体的气味。手电筒的光束切穿黑暗，12张苍白的脸转向光源。女人们瘦弱而疲惫地发挥，眨着眼睛试图站起来。有些人立刻举起了手，一个人把红十字臂章紧紧抱在胸前，像盾牌一样。有那么1秒钟，双方只是对视。美国人本以为会遇到狙击手或后卫部队，女战俘们本以为会看到冷酷的面孔和冷酷的双手。相反，这是一个共同惊讶的时刻。一名女战俘试图说话 ：“Betty Worthind Sanitarian， 拜托，我们是医护人员。”她说：“医务兵。”她的声音嘶哑了。后来，安娜写道：“我以为这就是结局，现在他们会对我们做所有被警告过的事情。”然而，米勒并没有那样做。他放低手电筒，点点头，转向他的部下：“给他们水。”他说：“慢慢来，别吓到他们。”一名士兵拧开水壶，递给最近的女战俘。他颤抖的手接过水壶，举到嘴边，啜饮着。水是冰冷的，但他喝的时候眼睛闭着，好像那是最甜美的东西。又一个悖论：敌人被教导要憎恨的人正在递上水。米勒后来告诉一位采访者：“我不知道他们做过什么，我不知道他们相信什么，我只看到他们冻得发抖，筋疲力尽，而外面暴风雪正在到来。”战争通常不会给人选择的空间，那些时刻很少，但在那个地窖里，在破碎的镇子边缘，在暴风雪来临前的最后几个小时里，确实有一个选择摆在面前。
美军可以把战俘留在原地，自己移动到更安全的地方。这符合军事逻辑，不要让囚犯拖累你的队伍，不要冒险在恶劣天气中行军。他们甚至可以说这是敌人的问题，不是他们的。战争中不乏这样的决定。1944年，党卫军在马尔梅迪屠杀了84名美国战俘。在东线，苏联红军和纳粹德军都对战俘进行过残暴对待。战争自有其残酷的逻辑，敌人是要被杀死的，不是要被拯救的。但米勒没有遵循那个逻辑，他看着那些女战俘，又看向窗外正在增强的风雪，然后他做出了决定：我们带他们一起走。他对排长说：我们不能把他们留在这里等死。排长皱眉：中士，他们是战俘，我们的卡车已经满了。暴风雪快来了，我知道。米勒说：所以我们现在就走，在情况变得更糟之前。这个决定很快传达下去，士兵们交换了眼神，有些人耸耸肩，有些人点点头。一个年轻的列兵嘀咕道：我妹妹也差不多这个年纪。没人反对，于是美国人开始准备，他们给女战俘穿上额外的外套，用围巾包住他们的头，用绳子把他们最重的装备绑到卡车后面。但道路已经变得太危险了，卡车无法全程行驶，前方有一段路必须步行。当他们离开校舍时，暴风雪正在加强，风变成了吼叫，雪变成了利刃，能见度降到只有几英尺，道路在白色中消失，走了不到1英里。很明显，女战俘们撑不下去了，她们的靴子太薄，双脚几乎感觉不到了。他们踉跄着摔倒，又被扶起，然后又摔倒。他们的脸冻得发白，嘴唇发蓝。米勒停下来，环顾四周。暴风雪正在把他们全部吞噬。如果他们继续这样下去，没人能活着到达。他看着他的士兵们，年轻的、疲惫的、已经扛着沉重装备的士兵们。然后他又看着那些女战俘，敌人、陌生人，现在却是他的责任。他做出了在那些山丘上任何人都会说是疯狂的决定：丢掉你们的背包。他对他的士兵们喊道，声音在风中挣扎：我们要背他们走。有那么一瞬间，没人动，士兵们互相看着对方，难以置信。背包里装着弹药、口粮、毛毯，生存所需的一切，把它们丢掉就是让自己暴露在严寒中。而这样做是为了背着敌人。但米勒已经解开了自己的装备，把背包扔到雪地里，一个接一个，其他人也跟着做了。列兵詹金斯，一个来自德克萨斯州的瘦高个子，走向一名正在雪中蹒跚的女战俘。来吧，女士，他说，声音虽然粗糙但温和，我背你走。他弯下腰，他犹豫地爬上她的背，手臂紧紧环绕着她的脖子。他站起来，在雪中摇晃了一下，然后开始行走，一个接一个。美国士兵把德国女战俘背到背上，有些女性比士兵还重，有些轻得像孩子，但每个士兵都扛起了自己的担子，弯腰走进暴风雪中。行军变成了梦魇风，咆哮着，雪鞭打着他们的脸，冰在他们的眉毛和睫毛上形成，每一步都是与重力和寒冷的斗争。士兵们的肺在燃烧，肌肉在尖叫，但他们继续前进。每隔几百码，他们就不得不停下来，因为士兵们太累了，无法继续前进。他们互相换手，一个筋疲力尽的士兵把他的负担交给另一个。没有人抱怨，没有人建议把女战俘留下。当米勒后来被问到为什么时，他只是说：一旦你背起一个人，你就不会放下他，这不是你能做的事。对于女战俘来说，这段行军同样令人难以置信。安娜后来写道：我背在一个美国人的背上，他的呼吸沉重，我能感觉到他的心脏在我身后跳动。我一直在等他把我扔下去，等他意识到他在浪费力气拯救敌人，但他没有。他一步一步地走，即使我能感觉到他在发抖，即使我知道他一定累坏了。行军持续了数小时，黑暗降临，使能见度更差。士兵们只能跟着前面人的背影，相信他们走在正确的路上。有几次他们迷路了，不得不折返，在风中寻找路标。
终于，经过似乎是永恒的时间后，他们看到了前方的灯光，一个美军野战救护站，在山丘的掩护下部署，士兵们蹒跚着进入，一个接一个，每个人背上都背着一个女战俘。女战俘们等待着粗暴的对待，相反，他们得到了毛毯、热饮和安静而坚定的声音：慢慢喝，不要大口吞。一位护士用缓慢的英语对安娜说：“把一杯稀汤送到她嘴边，太快会让你生病。”汤尝起来有盐味、油脂味和胡萝卜味，对安娜来说，那尝起来就像生命。后来她写道：“他们给我们的毛毯和他们自己士兵的一样，汤也一样。”我看着护士给一个受伤的美国人盖上毯子，然后从同一堆毯子里拿出另一条给我盖上。这种相同打破了我心中的某些东西，悖论痛苦而清晰。多年来，德国电台一直高喊美国人残暴贪婪，他们会饿死和羞辱德国战俘。然而现在，美国人的手检查脉搏，分享咖啡，轻声说话，而外面暴风雪无情的呼啸。在一个角落里，金属架子上堆满了口粮。当时美军标准野战口粮每天提供约3500卡路里，罐头肉、饼干、巧克力、糖。战争末期的德国士兵通常每天只有不到1500卡路里，稀汤、黑面包，有时只有土豆。一名护士不超过20岁，睁大眼睛盯着架子，这么多食物就这样放着。他用德语低声说：“我们与如此富有的敌人作战。”美国人也以不同的方式受到震撼。危机缓解后，米勒坐在火炉旁的箱子上，脱下靴子，袜子在冒蒸汽。詹金斯揉着麻木的手，仍然感觉到他背过的女人的重量。你觉得，如果是我们，他们会这样做吗？一名列兵问道，声音疲惫，不是愤怒，更像是真实的问题，而不是抱怨。迪亚兹耸耸肩，也许会，也许不会。他说：“这不重要。我们做的事，是为了晚上能睡得着觉，而不是因为他们会怎么做。”米勒听着，盯着地板。多年后，他告诉一位采访者：“我憎恨德国军队所做的一切。我见过我们自己的士兵被碎尸而归，但背着那些女人，我不再看到德国，而是开始看到面孔。这是战争中最难的部分。记住，制服里还有一个人。”在他的日记里，安娜试图捕捉自己的困惑。我曾相信海报、电影、演讲这些人是怪物，但背我上最后一座山的那个人因寒冷和疲惫而颤抖。当他把我放下时，他微微笑了一下，那不是胜利者的微笑，而是疲惫者的微笑。一个做了艰难事情并很高兴事情结束的人。女战俘们在救护站待了几个小时，他们的脚被柔软的敷料包裹，原本可能会变黑的手指被救了回来，有些脚趾失去了，但所有人都保住了生命。晚上，他们躺在干净的床单上，听着隔壁房间美国士兵的鼾声、咳嗽声和梦话。考虑到死亡在路上曾如此接近，他们之间的那堵薄墙显得很奇怪。这次行军的消息只传播了一点点，战争还在继续。在那几周里，美军在欧洲又俘获了数万德国战俘。在报告中，来自希尔多夫的7名女性只是战俘女性栏目中的简单数字，但在德国日记的私密页面里，在几名美国士兵安静的记忆中，那个暴风雪之夜始终清晰。要过很多年才会有其他人听说这件事，并理解它的深远回响。1945年5月战争结束后，那个夜晚的人们各奔东西。美国士兵乘卡车和轮船穿越大洋回家，德国女战俘通过拥挤的收容点，长队中喊着名字，水壶叮当作响，然后被送往更大的战俘营。总共有超过700万德国士兵在1945年向西方盟军投降，其中有数千名来自通信部队、防空部队和医疗服务部队的女性。在总部的大图表上，他们只是这数百万人中的一部分，厚厚报告中的一小行。安娜在英国管理的营地里度过了将近1年，她睡在一个木质营房里，那里闻起来有潮湿的木板、煤烟和廉价肥皂的味道。
他每天获得约2000卡路里的食物，面包、人造黄油、水汪汪的炖菜，有时还有果酱。这比他被俘前几个月看到的食物都多，但远不如他看到美国人像例行补给一样发放的3500卡路里口粮。我们失去了一切。他后来写道：我们的城市，我们的骄傲，我们对胜利的信念。但在营地里，我也失去了对敌人是怪物的信念。这种失去是痛苦的，但那是一种好的痛苦。大多数女性回家后都不谈论自己作为战俘的经历。在废墟中的德国城镇，人们想听抵抗的故事，而不是投降的故事。前战俘经常隐藏自己的身份。安娜结了婚，在一个总是闻起来有煮土豆和洗衣服味道的小公寓里养育孩子，把她的薄日记放在高高的架子上。在美国，米勒·迪亚兹和其他人也试图过正常生活。他们加入了归来的数百万退伍军人行列，在1945年到1946年间，总共有超过800万美军退伍。他们在工厂工作，靠退伍军人权利法案学习，当老师，修汽车。当他们谈论战争时，他们谈论大战役，而不是暴风雪中与7名德国女性共度的那一个夜晚。只有到了晚年，他们中的一些人才坐下来，面对录音机和耐心的采访者。一位名叫米勒的退休教师手上布满老年斑，描述了那次行军。我们本应是征服者，他说，他的声音在旧录音带上显得粗糙。但在雪地里背着那些女孩，我更觉得自己像个学生。我在学习我想成为什么样的人。这句话捕捉到了主要的悖论。他们作为征服者而来，却作为学生离开。几十年后，一位研究女性在国防军中角色的年轻德国学者，在一个家庭箱子里发现了安娜的日记。纸张闻起来有灰尘和旧墨水的味道，紧密的笔记讲述了宣传课、饥饿、恐惧。最后是美国人的双臂把她从雪中抬起，在大洋彼岸。一位美国研究生在安静的档案室里听米勒的录音带，机器轻声转动。他查阅了他所在部队的记录，在1945年2月的一份报告中找到了一条简短的记录，在极端天气中护送7名女战俘到后方救护站，全部平安送达，只是众多数据页面中的一行。综合起来看，数字、日记、录音带，这些碎片形成了一幅清晰的画面。一个小小的行为几乎在巨大的战争中迷失，跨越了边界和世代。安娜的孩子们长大后，听说美国人救了他们母亲的脚和生命。米勒的孙辈得知他们的祖父曾在雪中扔下背包，以便能背着敌人。因为他们背了我们，我后来才能背着自己的孩子。安娜在去世前不久写信给一位历史学家，这就是仁慈如何穿越时间。雪地里的一个夜晚变成了之后的许多生命。国家重建，敌人变成贸易伙伴和盟友。西德后来是统一的德国，在新的联盟中与美国并肩而立。这背后的主要原因可以在政治、经济和战略中找到，但也有一个更安静的原因，写在字里行间。那些小小的相遇，人们选择人道地行事，即使他们本可以不这样做。最终，那次暴风雪行军的教训单艰难。真正的力量不仅在于枪炮、坦克或计划，更在于一个疲惫的士兵决定背起一个他被告知不值得拯救的人的那一刻。从历史的长远角度看，希尔多夫附近的暴风雪只是一个夜晚，涉及几名士兵和7名女性。然而它展示了一个真理，而这个真理常常被宏大的演讲和海报所掩盖。宣传说敌人不如人类，现实说他们和其他人一样会颤抖，会跌倒，会希望。那些美国人本可以选择简单的道路，把战俘留给暴风雪，相反，他们选择了更艰难的道路，在冰雪和寒风中一步一步前行，直到前方有温暖和光明在等待。因为那个选择，生命延续了，家庭建立了。故事在大洋两岸被讲述，最终一个国家最伟大的力量不仅在于他的武器，更在于他愿意记住，即使是敌人也仍然是人。